流感啊，每年都有啊，今年啊特别厉害，连我自己啊都中招了。如果不想拖成肺炎，拖成重症，大家不要乱花钱啊，买一堆药，牢记一点啊就够了。家人生病啊都能用得上。首先呢，大家可以在家里啊备一点流感抗原试剂盒，那一旦出现高烧啊、咳嗽啊、乏力等情况啊，就可以啊在家里测一下是不是流感。那相比啊去医院呢更加方便，也更加实惠。如果一旦确诊流感，那别犹豫，最好啊在发病的48小时内服用磷酸奥司他韦颗粒。那越早用呢，效果越好，它能够啊阻断流感病毒的复制，缓解发烧、咳嗽等症状，减少啊肺炎、心肌炎等并发症的发生啊。对于甲乙流呢都能用，并且不仅能够治疗，还能啊预防甲乙流。但需要注意哈，儿童呢需要根据体重啊来调整剂量，这种啊15毫克的颗粒剂型呢就很方便，跟果汁啊、牛奶啊一起送服啊也完全没有问题。其次啊，还是要提醒大家，如果服药后呢依旧持续3天高热不退，出现胸闷啊、憋气啊或者血氧低等情况，那就一定要及时啊到医院，千万别扛着。